just in case. Japan 啊，昨天晚上啊，11点多啊，规模7.4的强震啊，在90分以后呢，才解除海啸警报，可见是多么多么的紧张啊！所以啊，我们能平安呐、啊，实在是福啊，能平平安安的睡一觉，真的实在要感恩哦，菩萨们呐、啊，我们天天都在呼吁人人提高境界，警示觉悟。什么样的境界叫做觉悟呢？那就是一念善心，心所对的就是根，我们的六根呐、啊。那六根呢，对尘，这都是我们人呐、啊、每一天的心与根与尘互相相对，所以呢会起心动念。假如起一念恶啦，本来规划的我要做这样，我要那样做，做好事啊，很欢喜，只是你起了一念呢、啊、不开心，嗔恨心，那本来规划想要行动想要做的好事都一时间呢就会消灭掉的啦。所以啊，起一念恶呢可以消灭掉了所有的善念跟行动。假如呢我们起一念善啊，那就是可以破除一切的恶。只要你善念一起，那警觉到人生无常啊，国度为脆啊，何必计较呢？啊，让一步啦，海阔天空啊，可以破除许许多多恩恩怨怨啊，就可以一切的恶呢灾难都可以消除。所以善恶呢是这么简单，才一念心而已哦。所以佛说啊，修一善心可以破百种恶，这种的善的效应啊，像水的涟漪一样的，一滴清澈的水滴在这个池中啊，那一滴下去呢，一点呢，就可以不断的扩到了很大的范围。日本的灾难，从台湾的一声呼吁啊，就可以在国际间这么多的国家，人人捧着爱心箱到处呢去鞠躬哈腰啊，那去劝你一分的虔诚来祈祷，那募你一分的爱心来关怀大地人类，还要呢募你一分悲悯之心，起了那一分的喜舍的捐助，这都是呢慈济人呐、啊、在用心推动，如何能净化人心，启发善念，这呢都是我们大家用心用爱推动的、啊、不过呢我们还是要快一点呐、啊，多用力一点，因为呢，许许多多的事都是
来不及。我们要让这一念善不断不断的开口，不断不断的增加范围更广更阔，人数力量更多，那就是呢可以改善啊天地之间的灾难哦。我们呢真的人人呐、要醒悟，而且呢也应该要忏悔的时刻，而且要大忏悔。忏悔呢斋戒，我们呢重视环保，这次我们要循环的哦，才能让我们的身心净化。所以忏悔、斋戒、茹素，而且环保，这都是呢我们现在人类所需要的。看到了我们台南的慈小一年级而已哦，他度妈妈的方法呢，第一要妈妈茹素，叫妈妈不要再吃肉了啦。你说妈妈那卖家，我们不要吃那个肉，不要吃鱼了。希望大家都能吃素，爱护地球，不要让施工上人伤心。还要带妈妈呢去环保站呐、还要让妈妈呢较俭的啦吼，还要呢妈妈多看大爱台。你看，才一年级而已呢，就是能度了他的妈妈吼。这都是不要轻视呢年纪幼小。其实这人出本善啊，这一念人之初性本善的这一念就是佛心啊、看看马来西亚也是一样啊。那一位科技公司的朱先生啊，他呢邀请慈济人到他的公司啊，要去啊跟他的员工募他一分的喜舍，募他一分的虔诚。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缘，让大家发一个善之心哈。警示灾难就是需要很大的一个醒悟哦。如果我可以把200多人大家聚集一堂，他们也能够有所警悟，有所改变，我觉得是很好。各位菩萨们，我们真的要很用心啊！可要知道，天地之间呐、臭氧层哈、那已经呢破掉了啦。臭氧层为什么会破洞呢？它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出现一种新的东西，叫做氟氯碳化物，是一种人造的化学物质，它在以前的地球上是没有的。它本来是应用在冷媒啊、泡沫发胶里面，后来呢，科学家发现它里面的氯呢会破坏臭氧层，所以全世界呢，在1987年呢就制定了满足有公约，就禁止再使用氟氯碳化物了。后来科学家发现呢，像二氧化碳啊、甲烷啊这些温室气体呢，它会让臭氧层的温度降低。那温室降低呢，也是造成臭氧层破洞的原因之一啊。看到吧，我们大爱台制造的一个节目，副教妙博士啊，我认为这个节目很好啊，很深奥的天文地理啊，或者是地球万物的生物道理，都可以呢从最浅显的来教导我们。希望人人啊都要多关心，唔知干呐关心呢啊，我的事业做了好无啊，关心呢啊，我今年的红利有偌多，不要只是关心在这样的啦。我们呢宏观天下，天地不平安呐、我们自在天地之中的人类能平安吗？我们呢真的要用智慧的时刻，不只是呢地血啊，天地之间已经呢生生告急了啦。我们呢能不醒悟吗？
一切的灾难都是人为，这还要呢回归人类呢，好好的在生活中啊节俭，大家人爱勤俭，不要动不动呢就要开冷气，大家能素食呢可以减少啦甲烷哦。总而言之，希望人人呢生活回归自然呐、啊，起这一分的善念呐、啊，这就是最重要，就是那样简单。所以我们现在不做啦，真的是来不及哦。希望人人呢、啊、天天要戒慎虔诚，大忏悔，那斋戒素食，同时呢要起一分的真正的要祈祷哦，还要呢有爱心，还要呢有喜舍的心哦。那这样的希望呢是一股呢清流的气哦，那能弥补